那你会不会觉得，你在外面都已经把自己的精力消耗掉，其实是很可惜，你没有留时间给自己？干嘛？卫生纸，卫生纸！我跟你讲，是完蛋了，完蛋了！我听起来我蛮糟糕的。没有，我觉得没有，我觉得看见自己是第一步啦。我跟你讲，感情这个就是我弱点，我没办法跟你讲一个明确的答案，因为你刚问我什么？嗨，大家今天过得好吗？欢迎到理科太太，我们今天欢迎蔡哥。耶、我是文组弟弟蔡哥，我是经济系。经济系。对 ，economic。好，那今天我们要来聊一下蔡哥的关于幸福的哲学。可是我们不会先切入那个幸福，因为我不幸福。哦，你不幸福吗？怎么说？为什么？我姓蔡，我姓蔡。啊，你姓陈。对。就是你是很怕场面冷掉的人吗？对耶，我很怕，对我很怕。可是为什么会怕？为什么其他人不会怕？因为我就觉得说，如果这个影片就是都很平的话，好像会很无聊，所以我会想说，我要出来，我既然有这个能力可以 hold 这个场面，我就会想要来 hold 这样子。所以你从小到大在家里也是扮演这样的角色吗？也算了，我爸爸妈妈、哥哥姐姐跟我嘛，这个家庭里面啊，我就是也是属于开心果那种角色。因为大家都比较宠我嘛，然后我也会爱表现。这样子，在我们家庭里面，那如果说在整个家族里面的话，我就是会去带那些小朋友，比我小的小朋友，一起在过年的时候玩游戏，然后带他们去看电影，这样子。就是你会自动在人群之间开始不小心把责任拿到身上，然后就觉得要炒热气氛啊，帮忙一下这个，帮忙一下那个。好像有点这样子。你是不是在归纳我？我没有在归纳，我只是在试图理解一下你的个性，因为就是人类的互动里面，常常会交替的有3个角色，被害者、加害者、拯救者。因为听起来的确，刚刚就是你怕冷场啊，你就会想要去拯救一下，你觉得在拯救的时候，你是可以得到成就感，还是你自动觉得那就是你的责任？我某部分觉得说，别人需要我，或是我可以帮忙做到这件事情，其实我会很有成就感，所以我才会喜欢一直去做这个事情。被需要的感觉。对，你喜欢被需要的感觉。其实是。那在比如说感情上交往的时候，你比较喜欢就是照顾别人还是被照顾？我想感情这个就是我弱点，我没办法跟你讲一个明确的答案，因为你刚问我什么？感情真的是很大的弱点。对，很大的弱点。我提到那边，我整个脑筋开始在打结了。加害者、受害者、拯救者。因为我通常都是加害者啦。那我想知道你加害者是什么意思？就比如说我们刚刚在外面聊天嘛，然后我就会轻轻的攻击其中一个人，然后那个人他就是受害者嘛。我知道。那如果说刚刚那个受害者，那我觉得他很可怜，我跟他加赖，我就是加赖者。你就我是加害者。我蛮习惯做被害者，受害者。被害者，我蛮习惯做是不是有病？我蛮习惯做受害者，对，受害者，对，因为我那是觉得别人欺负你吗？不会，因为我就是觉得说我知道怎么样应对这样的状况，所以呢，我在团体里面，在一个我很熟悉的团体里面，我愿意喜欢讲一些很烂的事情，或是怎么样。然后让大家可能觉得我很落塞，让他们在扮演加害者的时候，他们很轻松，然后我当受害者，我也很习惯这个角色，所以我常常在一个团体里面，就是会把这个角色揽下来做，因为我自己觉得我习惯这个角色，然后也做得蛮得心应手的。如果有一天就是你讲笑话或什么，那别人也不会回馈，或者你说我身边的人这样子，我就会骂他们了，我就会变加害者。我这2个角色一直换来换去，就是硬要就对了。对，我就硬要让他们弄得笑，为什么不笑？对，为什么不笑？对，这算是我一个生存之道，就是别人的回馈。如果有一天你就是一个人活在荒岛上面，你就得不到这些东西了，我会顿时损失大概99%的成就感，我这个人应该会萎靡掉。是哦，对啊，因为我觉得就是要帅给人家看，就是要好笑给人家看。我自己
对自己好笑出来没有用啊，我需要别人的回馈，如果别人都没有回馈的话，我的信心会一直下降。所以你要从别人身上得到信心，对，这也没有什么不好。可是有一天，要是万一就是很难从外在得到这些东西的时候，那你要从哪里得到？你有办法今天做一件事情，然后就会觉得，我觉得我做得很好。还是会有这种时候，比如说我在写本的时候会脑筋会动超快，然后我就会说，天才，那时候就是会觉得蛮健康的，对，会觉得很棒，对，只要我把工作一步一步做的都很完整的时候，我就会觉得自己很棒。这个时候确实是不需要别人称赞，我就会觉得很棒。其实有一件事情很酷哦，我就觉得说，我一直没有想要积极的去找女生或是交女朋友这件事情，就是因为我习惯了习惯了什么角色？被害者的这个角色。为什么？就是大家可以很知道怎么样跟我调侃你做节目，对，怎么调侃我怎么样扮演这个角色？我就是大家是一个鲁蛇的形象，然后我就带领了一群鲁蛇，我们大家一起嘻嘻哈哈的这样子。等一下，蔡哥的意思是说，他为了要扮演好这个鲁蛇的角色，所以自愿去单身吗？是这个意思吗？就是我觉得目前我的事业也很多是这样的事情在走。很多的相处模式也都是这样，所以我好像很习惯这样，然后我也享受这样的一个状况，所以我觉得说好像有没有交女朋友，目前好像不是那么重要。我在想是不是我那个受害者已经习惯了 M 属性太重了啊？那你是等于是把工作摆在你个人的有一点幸福的前面呢？有一点。那你也可以交往，不要跟人家讲啊，一直坚持自己单身就好了。可是因为我没办法骗人，我不知道怎么骗人，所以。可是你不会觉得有点可惜吗？因为你知道人的青春就是那么短短的，这倒是真的，几十年，然后你会为了工作上符合一个期待，然后就单身。这个可能是少部分的原因啊。我自己觉得说，那一方面也是我真的就没有遇到什么我真的很想要去追求的对象。因为我觉得你算是一个蛮体贴人的人嘛，就是你会为了让大家更容易攻击你，所以扩大自己的缺点，讲的很像很夸张，但其实就是对。那同样就表示你对自己的某程度要求其实是算是比较高的。那你对另外一半也会要求这样吗？热心服务，为了大家的一面。那另外一半你会这样子要他有这些特质吗？你这样讲好像真的有一点齁。你会要求？就是我也会想要我另外一半他是体贴大家的，然后他会知道应对进退，然后跟长辈相处什么他都 OK 的那种。怎么这么累？那怎么办？干脆把对自己的要求就是降低一点，这样子你找另外一半也比较好找。所以你的意思就是说，即使我对自己要求太高，所以在对另外一半的要求也会变得很高。我觉得自然而然的是这样子啊，你就会觉得我都已经可以做到这样，为什么你不行？尤其是对另外一半，你就会觉得，你讲的很强势，但是好像是这样子，没错。对，你就会觉得，我都这样照顾成大家这样了，然后你在那边坐在那边，你就会觉得不开心啊？怎么？我现在算命啊？哇，你这个完全点题，你完全点到我的那个心里面呢。你这样太难找了啦，另外一半。可是你也总不可能说，有朋友来，然后他在那边自己玩手机这种的，你会想要跟他在一起吧？自己玩手机，那当然这是算是偏不礼貌。可是他自己坐在那边就是想心事。可是他至少要跟他说嗨这样子嘛。你一定不可能只要求嗨而已。可以啊，他有嗨就真的吗？你不会要求说，就是朋友来要帮忙招呼一下？招呼一下要吧，因为他没事做。那就不是只有嗨啦，就是没事做要陪他聊天嘛。我听起来我蛮糟糕的。没有，我觉得没有，我觉得看见自己是第一步啦。不是糟糕，我只是觉得你对自己要求那么高，对另外一半不可能不要求这些。我遇过，就是像你这种比较热心会服务大众的人，最惨的都是他们另外一半。怎么说？因为他没有拿同样的那个热心热忱去照顾另外一半，他们反而会要求另外一半拿出他们自己的热心去照顾别人。有这个是这样的状况没错。我后来发现我有很大的一个问题是这样，就是我就会在外面消耗掉我大概99%的精力，然后剩下1%的精力留在家里这样子，然后就不讲话了。对，我在家里的时候其实很安静，
所以我都租房子，我会要求说我一定要租套房，我不要跟有邻居或是跟任何人回家的时候还要再沟通到。那你会不会觉得你在外面都已经把自己的精力消耗掉，其实是很可惜，你没有留时间给自己？干嘛？卫生纸，卫生纸！我跟你讲，是完蛋了，完蛋了。可是我怎么讲，太太，你这样听听看哦。我在外面其实我有得到很多的成就感，就是也很多人都会可能听我的建议，或是我给别人建议，或是怎么样，就是各方面的成就感，我都有经由朋友啊或者什么去满足到。我回到家的时候，还需要对自己这么多的精力吗？因为这些东西有点像是外在给你的，但是你自己有给自己什么？可能有些人会把它定义为充电，自己独处的时间。你回想一下，今天发生了什么事，自己怎么样？我今天这样子，我自己舒服吗？快乐吗？就是我有在做我自己吗？还是我只是在做大家觉得我应该扮演的角色？哦，但我觉得这一点可能，其实我在外面这个也是我一部分的我。那当然，也是觉得蛮爽的，老实讲。但是如果说像刚刚讲到，如果我有另外一半的话，我才会觉得拍谁，就是我在外面已经都把所有的人都打理好，我的成就感啊什么的都拿到了，回来的时候没有给他这些东西，就是你刚刚讲那个，我觉得有戳到我。但是我现在因为我现在孤家寡人，所以其实我在外面得到了很多之后，回到家的时候，我其实就是放松。我觉得目前的这样的状况是一个。就觉得还蛮顺畅的，因为这个东西是就观察到的啦，好像你就会半夜的时候骑脚踏车，然后开直播。对，为什么是开直播而不是？这倒是真的。打电话给朋友聊天呢？我跟朋友聊天，有时候就是还要考虑说朋友有没有办法聊天啊或什么的但是直播就是跟观众这样瞎哈拉，我好像反而比较没有负担的感觉。虽然说在镜头前面一定不是100%的我，但是我觉得。在这个状况下，我觉得好像反而比较放松。那家人呢？你会怕打扰家人吗？不会，但是害羞你对家人会害羞？对啊。哇，那其实啊，我们最亲密的关系，就是家人啊、亲人啊、朋友，那甚至加一点点的同事。但感觉你真正有需求的时候，你是不敢打扰自己亲密关系这一层的人，你反而是去开直播。那我们怎么办？你又没有事，你不要讲好像你有事一样。你没有，你没问题。我没事，你没事。1、2、3、5，我没事。现代的人对会用忙碌逃避建立真正的亲密关系，很多人是这样，不是只有你这样。有的时候我也会这样，会觉得处理亲密关系很复杂，所以就干脆去做别的事情。可是关系是需要靠时间跟努力才有办法去维持，关系才有办法良好，并不是说反正你生我，你就是这辈子都爱我，不需要跟你维持关系这样。但老实说，我这个状态很奇怪，就是我可以开直播，但是我回到家后，其实我也没有说真的很想要跟谁聊天，我是这样的一个状态。我到进房门那一瞬间，我就会觉得就是要开始做自己的事情，然后看影片啊什么的。反正就是做各种自己的事情，我也没有想到说要打给谁，或是跟谁聊天。但当然会有，这样讲好像也对哦。晚上还是偶尔会想要跟别人赖一下，电话不会，但是赖会想要。有心事的时候，你在赖之前，你会想说，怎么办？现在已经11点了，可能会打扰到人家，这样吗？赖我就比较不会怕，因为赖不会像电话一样那么直接，一定要人家接起来。所以如果你今天突然有什么心情很不好，你是有人可以讲的吧？至少有，我后来发现有啊，完了，刚刚前面那一段全部不能用。为什么？刚刚讲的好像没有一样，但其实有。没关系，这段会把它剪掉，为了保持这个逻辑的逻辑这个脉络，因为我们是越聊越细，越聊越准嘛。我会跟人家用赖聊天，还是需要朋友这一块。后来有发现，而且我听说你生日的时候，人家都以为应该很多人帮你过，就你自己一个人。对，为什么？因为我们这种个性就很好笑。就是其实心里是还是蛮想要，如果有人给一个惊喜啊，或者一起去吃饭，蛮 OK 的。所以蔡哥在暗示生日的时候他需要一个惊喜。对，但是我现在一定要说，其实没有。但是到时候如果有的话，真的有，但其实没有啦，没有啦，其实没有，真的，可是真的其实没有，因为我自己觉得说，我们这种男子汉约人家一起过生日很不 man。对，所以到最后我就一个人吃麦当劳。为什么？其实没差，因为我没什么在过生日。
眼眶，来，你先把那个眼泪吸进，先吸进去，我们再继续录好吗？其实没差，没关系啊，没关系啊。没差。就以过生日这一点好了，就是你会不会就是在一直想要照顾别人啊，把这件事情打理好的时候，有一点忘记自己的需求了？是不会忘，但是我会觉得那个不好意思的程度会压过这个需求。如果说别人都大老远来帮我那个，我觉得很不好意思，因为我知道什么事情很麻烦，所以我也怕别人也会觉得很麻烦。但我自己有时候做那些麻烦事，我自己怡然自得。为什么呢？就是我已经帮人家想到说他会觉得麻烦这一块，那我自己已经知道这件事情麻烦，我自己评估之后，我觉得快乐还是大于这个麻烦，所以我会很喜欢去做这些事情。但是我帮别人想的时候，好像只有觉得说怕他们会觉得很麻烦，不知道他们有没有觉得很开心。像我完全不怕麻烦你啊，觉得蔡哥拜托过来一下。那是对，可是你知道我心态，我就觉得说理科太太这个节目做的很用心，然后很有趣，本人又漂亮，这样子。这一句可以，可以啊，帮我剪一下。好，不，那个冷笑话再加1哦。要加刚才不算啦，那不算，扣掉。我从刚刚就是短短的跟蔡哥聊天的过程之中，就发现全部就是单方面的，就是付出。可是当别人可能想要为你做一点什么的时候，你就会各种觉得别人会觉得麻烦或怎么样。有想要真心关心你，想要为你付出一点、照顾你一点的人。他会觉得说，我好像无从下手。我后来发现这件事情蛮严重的，就是说，其实你的关系要更紧密、更往上的话，其实你要互相对对方有一点需要，有一点依赖，有来有往嘛。对，所以那个感情其实会变得比较紧密一点。结果你反而是那种像是长辈型的，就是一定要把东西塞到你面前，要很努力的，就是抢账单，然后抢走的那种。对，我好老派哦。我也是到很后期或者是跟你聊天的时候，才很明确知道说，其实我一直都不麻烦别人，或是一直都不让别人帮忙我，其实是不是一件好的事情？也没有不好，我们今天这些东西都没有不好，没有什么特别不好，只是偏可惜。对，我觉得可以去选择用另外一种方式跟朋友相处，因为我觉得朋友说不定已经准备好，他已经买好材料，准备要帮忙你了，结果你一说不要，材料直接会花起，那个材料本来是那个保存期限2天，结果第3天就坏掉了。对啊，就是很直接的例子。但我意思就是单纯的接受别人对你的好，对你的爱，其实也是可以得到幸福的方式啦。了解了。一天当中你会不会发现，其实你都是在想别人的事情，很少想自己的事情？比如说你要照顾谁，吃个饭，你就是在想别人怎样。最近已经有比较好了，就是常常我会跟自己相处，所以以前确实是会想到很多有关于别人的事情，现在就会慢慢的收回来。比如说像我去吃饭、看电影，然后冲浪，我都可以自己一个人，而且是很长，我已经很长一段时间我都自己一个人去做这些事情。是因为不想要打扰别人，还是真的很享受自己一个人做这件事？不想要打扰别人大概是60%，自己享受做这件事情大概40%。那也不错，就大概是这种状况。当然有很多事情，你如果跟朋友分享，那当然一起去享受那当下快乐，我觉得那个快乐应该是有办法往上加成的。可是当然会想到背后会有一些麻烦的点啊，比如说你要互相约啊或什么的，所以你会打消那个念头，你还是自己去做好了。然后当然外界有些人会觉得说，蔡哥你要一个人做很多事情好像很酷很帅哦，我又获得了一些成就感，所以我又很喜欢一个人去做事情。等一下，我又活在别人眼光。你是因为别人觉得你自己一个人做这件事情很酷很帅，所以才去做一个人去做这件事吗？你被称赞很独立或什么，确实会觉得很。你是因为想要被称赞很独立，所以一个人去做这个10%那个10%。好啦，我觉得我们今天要讲的这个幸福的东西，其实我要是重新再把它归纳一下。我觉得蔡哥能付出去照顾别人，绝对对他来讲是一种得到幸福的方式。但是身为一个旁观的友人，我会希望你可以拨一点点的空间出来得到接收别人对你的付出，或许会有不一样幸福的方式。其实我今天得到蛮多的，老实讲，把这件事情有条理的稍微讲出来，然后你自己仔细的去看这些事情，好像真的有一些地方可以试试看做一些其他的调整，要让爱我的人简单一点，就可以更轻易的爱到我，为了你付出。谢谢。但是因为我们快要结语，但我又想讲，好，你说。因为我觉得爱付出这一点，我觉得某部分是一种安全感。
就是做这件事情无后不败，你知道吗？他不会有失误的地方。你怎么知道？但是我们心里是这样想，就是他不会有失误的地方。但是你接受别人的好意，可能会有一些有机会会失误哦。我觉得我有时候我的心态是这样子，觉得害怕做错。就是接受别人好意比较容易出问题啊。比如说你还可能要还回去啊，或是人家会觉得很麻烦，或是人家其实心里没有想要对你那么好，只是因为你接受，所以他就装一下，没想到他客套你当真。有那种感觉。如果人家是因为你会付出而喜欢你的话，你会累死。不是，我觉得那不是真感情。哦，那他们要因为什么喜欢我？就纯粹因为我的外表？那就是真爱了。那下一题，我的 good looking， 就是可能因为喜欢你这个人的个性，而不是因为喜欢你的付出。我觉得这是有差别的。或是因为你们是相同的价值观、相同的兴趣，所以成为朋友，而不是因为蔡哥都会帮我到我家倒垃圾、清猫砂，所以是朋友。了解，行为跟个性其实分开来。因为我今年一直在练习一件事情，叫做不要背叛自己。不要背叛自己。对，就是如果这件事情别人没有要求我去做，我会自己自愿去做这件事吗？如果会，就是我自己要做的。如果不会，那就是因为别人要我做而做，我就把它当成自我背叛。像很多以前什么邀约，我都说好啊好啊，吃饭什么我都去。可是我心里就会想，如果这间餐厅是我自己要去的话，我会去吗？如果我会去，那我就会欣然的接受这个邀约。可是如果不会的话，我就会觉得那我不要去了。我所谓的自我背叛，就是我不要因为害怕说我拒绝了这件事情，别人就会不喜欢我，所以才去。对，我懂。不管他是工作上的邀约、聚餐，或者是人家请你帮个忙，如果这个忙就真的是会有点勉强的话，那就解释清楚为什么不行，然后拒绝这样。对，我觉得这个很合理。就很像有我很多 fit 的邀约，我觉得真的，我本来就想去了，我再去，不要说人家邀我就去，人家要我就去这样，所以我今年有做改变，就不要怕说你不去，人家说你在耍什么大牌。对，今天就如果有一个 take home message 的话，你会选哪一个？这个我不会。今天的重点你觉得是什么？叫什么 take home？ 那没关系，你刚才有讲，你要跟我讲，我很好学的。Take home message。拿回家 take home。对。你刚刚脸很紧。take home message。我的脸很紧吗？不是，你那个字粘得很紧。字粘很紧。勇于表达，算吗？算啊。我竟然是得到这个答案，我就觉得说，就是把自己内心有什么话，其实要勇于的表达出来。对，跟朋友、跟亲近的人就勇于表达。是我今天得到很重要的资讯，对自己诚实，然后要好好的讲出自己心里的想法，这个蛮重要的。讨论出来 ，discuss。你是一个就是开心啊、乐观啊，然后可以到处照顾的人，表示你其实有很大的储存爱的空间。可是你可以就是拨一点出来装别人给你的东西。好，看来是需要感觉啦。好，拨看。蔡哥的幸福哲学可以分享给大家的，你在乐于付出的同时，或许挪一点空间出来，让人家对你好，这是对于很会服务的人的一个因为你就获得更多能量，可以再服务更多人哦。好啦，那今天就这样啦，谢谢蔡哥跟我们分享这些东西，谢谢，我们下次再见。如果你喜欢影片的话，请帮按赞、留言、分享。如果还没订阅的话，请帮我订阅一下哦。谢谢收看，我们下次见。拜拜。我很好聊吗？就是很好聊，比之前都还好聊吧。其他人也很好聊，不要这样子。我要赢别人啊，我很在意别人的看法。开玩笑的，随便啦，反正我是最强的。好。